求你祝福我们，求你恩待我们。主啊，我们感谢你，你圣经告诉我们，时候将到，如今就是了。那真正拜父的是用心灵和诚实来敬拜他。主啊，愿我们都有一个诚实的心，心不来到你的脚前来敬拜。我们恭敬的再次把以下的时间和我们人并这场所都交在你的手中。求你祝福我们，听我们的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
阿门。大家人流站立，我们一同共同主导的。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圣，愿人的国降临，愿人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是我们的主耶稣教导我们如何在神面前祷告，因此我们带着一个敬畏的心来读这主祷文。感谢主，我们今天来和大家一起学习刚才圣经所说的。所以说，我想从神赐福给大家开始跟大家交通，我相信大家看到这个话非常开心。神要再将他的恩赐福赐予我们众人，大家留意，我倒过来讲，从第二点讲，并且也从第二小点讲起。我们大家一同看一点经文，请大家把圣经拿出来，手机拿出来，在旧约约珥记。这段经文大家看得非常的喜悦，也非常的开心，所以说大家一同来读一读。第二章的约珥记旧约在最后面，第二章的十八节，第二章的十八节，耶和华为自己的地发热心，连续他的百姓。怎么样，大家看得开心吗？神为了祝福我们，体恤我们，连续我们，连续他的百姓，按照他的丰盛的恩赐来涂抹我们的一切过犯，要恩待我们。就像诗人大卫在诗篇五十一篇所说的，感谢神。第二十九节他说，耶和华应允他的百姓说，我必赐给你们五谷新酒和油，使你们饱足，我也不再使你们受列国的凌辱。当我们看到信徒或者我们弟兄姐妹或者神的儿女向神倾诉在祷告的时候，真的，我们的神常常在还没有你祷告的时候，你的心他已经看到了。真的，就像诗篇以赛亚书六十五篇所说的：“你们尚未祈求，我就应允你们；正说话的时候，我就随听了。你还没说呢，他在随等着听呢。”我们的神就是这样爱我们。这是以赛亚书六十五篇二十四节所说的话。神连续他的百姓，就如同今天我们基督徒的生命，他赐下了粮、圣灵和油、酒都赐给我们。我们有了神，这一切就有了基督，在基督的生命在我们里面，就如丰盛的五谷，就如同新酒和油。灵里充实我们，使我们的灵里活泼起来。弟兄姐妹们，当我们再看底下一节，其实却要是北方来的军队远离你们，将你们赶出干旱荒废之地，前队赶到东海，后队赶到西海，因他们所行的大恶，臭气上升，心味疼苦。来过的军队是指亚述巴比伦的军队，他们虐待、掳落、欺压
神的百姓，他们在神面前是神所用的工具，神用借着这个工具管教他的儿女。现在他的儿女悔改了，神就祝福他的儿女，敢丢下他的，丢弃他的工具，将他们赶到干旱荒废之地，是指赶到旷野无人迹的地方，人不能去的地方。讲的实在的，就废弃他们，使他们饿死。赶到东海，赶后队赶到西海，东海是那个地中海那里的死海，西海就是指地中海，也就是让他们哪里来再回到哪里去，让他们神要丢弃他们。当我们读到这些经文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神祝福他的百姓，神使他的百姓能够不但有丰富的生活，更有丰富的灵命生活。所以我们看到这里的时候，我们就留意底下还有很多的话。所以弟兄姐妹们，当我们看到这一切的时候，我们感觉到神的慈爱，神的祝福。因为今天是新年的2024年的第一个主日，我想把神的恩典告诉大家，神要赐福给大家，大家要需要把自己的心敞开，接受神的祝福。弟兄姐妹，神的祝福是丰盛的、丰足的、丰丰富富的，就看我们怎么领受。当我们看到这里的时候，底下经文可以大家回去看。当我们看到这里的时候，我们大家留意，人就在这里，约书的上面，他告诉我们，约书的上面告诉我们，约书，我们大家可以看一点，你们十二节他说，耶和华说，你们虽然如此，应当禁食、哭泣、悲哀，要移心归向我，这是神的话。你们要撕裂心肠，用自己的内心来到神的面前，不要撕裂衣服，不要坐在外表上给人看，要用心灵和诚实敬拜神，真正的归向耶和华。弟兄姐妹，读到这里的时候，我就想跟大家讲，这就是因果关系。你要前面当在前面的福，就必须要认罪悔改。我相信我们爱主的人都会明白，要认罪悔改。我也知道那些做外表的人，我这样来到神的面前，来到教会里面，来到会堂里面，和大家在一起，其乐融融就可以了，回家高高兴兴。弟兄姐妹，那不是神的祝福，那不是神的儿女来到神的面前来敬拜。这不是这样，作为一个神的儿女，应该撕裂心肠，常常的在神面前有心思，我要悔改。无论是老信徒，无论新信徒，悔改不是对某一个人说的，是对我们所有人说的。悔改不是对那些不信的人来到教会要受洗的人说的，而是无论什么人，只要你愿意来到神的面前，你必须有一个悔改的心，否则神没办法赐福给你。无论在哪段经文都是这样。我们相信生命记也好，出埃及记也好，神说了很多的福气，神福气要追着你怎么，要赐给你怎么，前提是你要归向耶和华，你要归向神，你要归向你的神，你就会得福气。我不知道弟兄姐妹在这句话上你的心愿是否是阿们。我们听到阿们啊，没有回应。你要蒙福，
你就必须心意更新，你就必须常常洁净自己，就像刚刚掰饼一样。你没有心智来到神的面前，没有心智感谢神，你这个饼杯拿的似乎和吃其他的早点一样。圣经叫我们剥饼的时候要常常省察自己。省察是什么？你的心要跟这个饼要匹配。弟兄姐妹们，真的，我是个倒叙法家，我也不会讲。我昨天晚上刚刚把稿子拿出来，所以说稿子用不用无所谓。原来的信息是从上面讲下来，要回答，要认识神，神会祝福你。我现在告诉你们，神会祝福你们，这需要你回转。这个话题好像大家听了有点紧张，有点严肃，好好的奉我祝福，现在一下子听了回答。我告诉你，你来到神的面前，来到圣殿，来到主的脚前，你如果带着一个肮脏的心，带着一个污秽的心，带着一个老旧的生命，神没办法赐下他的福气给你。因此，我今天和大家再一同读一点，新约，刚刚是旧约。这些大家不要听了不耐烦，大家真的，如果倘若有一个渴慕的心，倘若有一个爱主的心，我相信大家一定会得很扎心。我们看一下马太福音，我们马太福音大家是都很熟，四福音。马太福音的作者是马太，马太就是利未一个人。我们知道马太被主所用，是因为神呼召他。他在被主呼召之前是一个税吏，收税的官，税吏。税吏在犹太人面前如同娼妓一样，重复这句话，是一个人人嫌弃的。但是他被神呼召之后，他跟随主。我们看看他是怎么跟随主的。倘若我们看到从马太那里学到一点，学到那么哪怕是顶点的一点，芝麻大的一点，芥菜种子的那一点，那么一点点，我们的心就因着那一点，在你心里生命就会生长出来。我们大家一同看一点圣经啊，大家我们看路加福音，看看在路加福音之中，路加是怎么讲来讲马太的。路加福音的5:27，路加福音的在新约，马太、马可、路加第三卷书，路加27节，5:27，他说：“这事以后，耶稣出去，看见一个税吏，名叫利未。”好，大家留意这句话，马太和税吏是同一个人。等会我会解释为什么又叫马太，又叫税吏。坐在官税上，就对他说：“你跟从我。”大家留意，他就停下所有的起来跟随了耶稣。当我们读到这一节经文的时候，我们就知道这个利未啊，这个马太啊，我们相信这段经文常常有人读，常常读了也很熟。我告诉你，马太没有这样记载，路加记载的非常彻底。他说他就披下了所有，起来跟从了耶稣。他说跟从耶稣是彻底的，是坚决的，
是义无反顾的来跟随主。他说跟随主是非常坚定，圣经里可以这样讲，是唯一的例子，这样讲明撇下一切所有的，在新约里面这样讲，真的是一个非常是我们学习的榜样。但是这是路加来讲他的，我们再回过头来看看马太他自己是怎么来叙述的。我们先看马可，马可福音二章，他就请把手机关了，好吧？你一定要手机有重要的事情没法静音或者是震动障碍。这是聚会，是敬拜神的场所。好、哦，这话不要老是提的话。二章四节，马可福音的二章四节，看见亚拉非的儿子利未，大家留意，大家看看这个人，马可福音是讲人的，哦，就看到这个人。当我们看到这个时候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他这个看见啊，是带了一种，把一个人放在活生生放在面前。给我们一个交代。倘若我们再仔细再看，回过来看看马太自己怎么讲自己的。马太福音的九章九节，九章九节，看到一个名叫马太坐在税关上。税关，我前面就说，一个税吏，如同犹太人，就像娼妓一样。在犹太人眼目中，他是一个使人嫌弃的、使人唾弃的、使人讨厌的一个人。他坐在税关上，他为什么坐在税关上呢？因为他为罗马人欺压自己的百姓，讹诈自己的百姓。但是我们大家留意这句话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一个话题。看到一个话题，看到什么话呢？当我们看到这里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马太自己，他是一个非常认识自己的人。按照中文的讲法，看见不仅仅是看见而已，但是照希腊文的讲法，照原文的意思，他看见是一种透视的看见，一个彻底的看见，看到他内心的忘记光景。这一看见是马太撇下他所有的，他坐在弯主一呼召他，他就跟随了，他就把自己所有的就撇下来跟随主。弟兄姐妹们，我们看到马太是这样被神呼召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因为这个在这里耶稣来呼召他，使他这个人一生就因着这一看就放弃所有的，就将自己破碎了，完全的毫无保留的跟随了主。这是一个完全改变的看见。我们不知道我们弟兄姐妹们，我们受洗认识主，或者是认识主受洗归向主以后，我们的里面是否被神破碎了，生命是否改变了。这个看见在马太福音里面，或者说看那马太福音里面记载过有62次，单单的马太福音他自己他看见那看那有62次，这个中文翻译出来的有14次，有还有几十次十多次是没有翻译出来，只要我们带一点仔细的查考，我们就会找到。我等一下和大家会找。所以弟兄姐妹们，当我们看到马太这个时候看呐、啊，他怎么看呢？他坐在税关上被主这一看，他就撇下了所有，跟随主。你说他真的这样吗？所以说我前面说要蒙福，首先要悔改，
首先要破碎自己，要认识自己，才能悔改，才能接受，才能祝福。之所以神祝福，是因为你认识了自己，是一个肮脏的人，所以要悔改。之所以是蒙福，神看到你自己谦卑了。倘若你自己还是人，就是昨天的我，你再来到神的面前，是，一是从自己的角度是不配领受神的祝福；第二，神不悦纳你的来的，不悦纳你和他的交情。好，继续向马太福音。当我们看到马太的时候，就在那一天，马太被主呼召了以后。对主这定睛的一看了之后，发生了一个事，发生了一个什么事呢？他就把所有人撇下了。所以大家留意读马太的时候，大家留意读，最好带点查考性质的读。只要在马太福音里面出现看哪、啊、看哪、啊，一定会有大事要做，这是个预兆，大家留意啊，读圣经的时候。看到他走到外面，看到他在海边，都有大事要预兆，是他工作的改变，是圣灵在那里所做的工。所以我们知道主被他的民族的人拒绝一样，神的手在推动着这事的发展。当我们看到这一切看到的后面的泥端的时候，我们就发觉主要我们如此，借着马太写出来，让我们也看到神的看哪。倘若你没有被看到，倘若你没有被神光照，倘若你没有领受到这光，神的护照，那你人就是你，因为你看到神在看你的时候，你一定会感觉到自己的卑微。弟兄姐妹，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基础话题，基本的话题。当我们看到这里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接着我们再看马太福音九章十节出来了，话题来了啊，大家留意，最好用电子档看。第十节他说，耶稣坐在屋里坐席的时候，有好些税吏和罪人来。先停在这里。如果你看看注解，你看看怎么说的？你看看注解，有好些，大家可以点开来看一下。真的看看注解，我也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马太福音九章。时间，这是很重要的话，这是一个很真实的事情。九章时间，九章时间，把时间点底下的原文，我们看一下。有好些前面有一个符号，2400，大家留意，2400，2400是什么意思啊？所以圣经中文翻译没翻译出来。他说：“看哪、啊，看哪、啊，有好些的税吏和罪人。”弟兄姐妹们，我们要知道，此时的马太已经把被神呼召了，成为门徒了，成为使徒了，已经也跟随主了，他还。别忘记他是一个罪人。他这里说，看哪、啊、有好些的税吏和罪人来，他把罪人税放在一起。为什么这样讲呢？他可以说有好些蒙召的人和我马太在和耶稣坐在一起，但是他这里马太却说有好些的税吏和罪人呢，我们可见这个马太，他认识自己原来是一个罪人，曾是一个税吏，今
我虽然是成为主的门徒了，成为使徒了，但是在蒙召前他是一个剩余，是一个罪人。我们不记得，不知道大家记得不记得提摩太前书一章里面保罗说，在罪人中我是一个罪魁，我是一个罪魁，在罪人中我是一个罪魁。此时的保罗已经在为主到处奔波，多次跑了很多的地方去传福音，为主的使命把生命都丢下了，坐在监里了。他却还在说，在罪人中我是一个罪魁。大家留意，我是一个罪魁，他写着我是罪魁。 I am 告诉你，这是一个现在时，他现在还是一个罪魁。弟兄姐妹们，我们不要以为我们今天能跟随主，我们今天愿意有一点侍奉，我们今天能这么早来到主的圣殿里面来敬拜神，好像给某某做教主很大的面子。我们来到主的面前是应当的，是理所当然的敬拜神的，因为我们是一个罪人，是神拯救了我们，我们是一个蒙恩的罪人。别忘了，蒙恩的是罪人的定义，是帽子戴在你头上，是一个罪人的本质。你的本质就是罪人，只不过神给了你一个帽子，或者戴了一件，神给你穿了一件衣袍，你的本质，你的里面还是一个罪人。大家，我想以这个话与大家共勉，我们不管怎么变，我们是一个人，因着人是带着肉体，因着人是在活在这个世上的，因着我们是有思想的，有思维的，常常会回到原来的地步，常常忘记蒙召的恩典。所以说我们是一个罪人，因为我们的血还在流，我们的思想就哪怕坐在这里，你的思想还在动。弟兄姐妹们，无论我们怎么侍奉神，我们哪怕有对圣读圣经有一点看见亮光，无论我们在侍奉中有一点服侍，无论我们在哪里有一点带领，在神的眼里是应该的，在我们内心也是应该的。为什么？因为你今天能侍奉神，是神赐给你的恩典。你今天能来到桌子面前来领受饼杯，你是来是感谢神，因为神是在十字架上担当了我们的罪，所以说我们要在感谢的心领受饼杯。倘若你认为是，哎呀，一个月到了，第一个礼拜开始了，又要去，好像是这个活动是多余的，那么你是一个亏欠。一切的聚会，你看班顶聚会跟信心聚会是分开的，是两个聚会。班顶聚会是神让神享受的聚会，信心聚会是我们得着的聚会，是从神的话语中我们得着的救，概念不一样。所以弟兄姐妹们，当我们看到马太这样的心情的时候，耶稣和他们坐在他们中间，他因为被主这样说，看哪，是罪人，是税吏和罪人来与主一同坐席。可见马太的心尽管被神呼召了，撇下了所有，他没有在马太福音，他没有记载他怎么跟随主的。很简单，他就是一个谦卑的人，
他不是不会写。我告诉你，在四卷福音书中，你大家去留意，讲钱的，马太的分量最重，他用管了很多的钱，他是个吏，税吏，是一个官，不是一个小跑腿的。他的眼睛看了很多的东西，就是讲现在社会上讲，他是在社会上混的人，不是是跑腿的、敲锣打鼓的人。他虽然这里说没有说他不太风云，但是他也没有说他是一个区区小人。这里告诉我们，他是一个税吏，有一吏啊，是个官税官。所以说，大家可以留意什么两钱呢？两银了，两小钱了，铜钱了，在马太的眼里没有，马太是讲定，定，哦，我们大家可能在国内比较看到没看到，铝锭、铁锭、铸铁锭都是一块一块的，啊、哦，是一个铜钱，两个小铜钱打发的，就像是给要饭的一样，不是那么回事。马太是一个有眼光的人，一个。管理的大事的人，但是在他的眼里，他认识神，他是一个清楚的认识，他是一个坚决的跟随，他是对自己却常常把自己放在一个是一个罪人的位置，税吏和罪人放在一起是并列句，税吏和并。罪是定和是定理句啊，所以大家弟兄姐妹们，我们就可以看到，他这里为什么是一个看难呢？尽管他是没翻译出来，但是我们留意，他时常把自己看呐、啊、看得很重要，因为这一看起初的第一看，使他生命改变，他常常的把这个看呐、啊、放在他的心里面，我们记得。使徒保罗，他要在大马士革路上准备去抓跟随耶稣的人，他却被在大马士革对耶稣的光或者神的光一照，这一照，生命就得了改变。这一照是一个翻天覆地的改变，这一照是把他的人生真的放了个丢了。是他撇下一切跟随主，感谢神，但愿我们也常常被神这样光照。不是说我们来到神的面前，能够读一点经，能看一点经文，能够参加礼拜天的聚会，好像你付出很多。我告诉你，倘若这样想法的人。你还没得到光照，没得到光和照，你必须看到神的光被光照。如果看到这其他的也真的不错，信耶稣的是神在他身上光照，你仅仅看到光没有照到自己，你生命要改变，你就必须被神看呐、啊，这一指，这光一照。翻天覆地的撇下一切来跟随主，这我刚才说的保罗就是如此。那个扫罗，他原来需要抓那些耶稣的门徒，那基督徒，带着大祭司的尚方宝剑来抓的，却被神光照，他就扑倒在地，呼唤说：“主啊！”能叫做主，他不知道是当时还不是谁。耶稣告诉他：“我就是你逼迫的耶稣。”神，耶稣自己跟他说。所以弟兄姐妹们，我们需要一个清醒的认识，看到我们被光照，不能含糊。这光照是一个很重要的话题。所以说，我们要需要谦卑来到神的面前，这谦卑是一个很重要的话题。
谦卑，你来到神的面前，圣经我们常常一开场还有来到圣殿要谨慎自己的脚步，要怎么安静。你来到神的面前，你倘若认为是一种参加什么活动，或者是你认为是什么是什么的，你很了不起来到这里的时候，真的你不是来到圣殿，你不是来敬拜神，来到圣殿你就是一个卑微的人，你就应该扑倒，你就应该认识这位大爱可畏的神，是我们实在渺小，我们该来敬拜他。当我看到马太如这样的心态的时候，他尽我还是再重复这句话，他尽管是耶稣的门徒，他尽管已经跟随主，尽管已经撇下一切成为主耶稣的大使徒的时候，他在后面在继续叙述自己十二个叙述自己成为十二个门徒当中，他还说遂立马太，这个遂立成为他的帽子，成为他定他的终身。这个遂立使他自己认识自己的本相，是一个罪人，他在蒙召前是一个亏欠神的罪人，然而蒙了神的恩典。那么因着这句话，我告诉你，马太就是蒙了恩典的意思。利未我想不用讲，利未大家应该明白啊，我想留在这里，如果是不明白以后个别的讲吧。从那天一开始，被神坐在税官上的马太被神看了的时候，他翻转了。我们今天来到主的脚前的时候，我们来到主的圣殿的时候，但愿从你跨进这会堂的时候，用心灵和诚实来到神面前敬拜的时候，被神被圣灵所吸引，被那光光照，让我们看到我们是一个罪人，是个罪人。倘若我们还没看到时候，证明我们不够谦，不谦卑，没有谦卑的心来到主的脚前。因此，我们要看到自己是一个卑微的人，是一个卑微的人才能蒙神的恩典。第一点要爱惜光阴。弟兄姐妹们，这时代是在邪恶，我们不知道大家和现在的小视频，什么抖音，什么头条，今日头条常常吸引眼球，我们很多时间要正常的工作，甚至老板要我们加班加点，甚至于一大堆的工作，几个小时加好说该下班了，但是工作东西堆在那里要做，你走不了，这世上的东西拖着你了，钱、力、老板都是压着你了，但是空下来的时候，却为视频、头条、国际新闻常常吸引你的眼睛。哎呀，一天做起来很累，但是空下来了，你还在那里，为什么呢？因为这世代的邪恶，这是邪恶的，把我们的心都夺走。邪恶的把我们已经失去了休息，这邪恶的已经使我们的心已经归向他，我们的心不知不觉的就走上了那条路。弟兄姐妹们，大家我想再提醒大家，以色列人出埃及是神听了百姓的呼召，有那些以色列民或者犹太人在埃及寄居，受尽了埃及人的蹂躏，因为他是奴隶，他太苦了，向神呼求，神也连续了他们，把他们带出来，带到哪里呢？经过四十年的旷野，带好不容易，第二个人才能进了迦南，而且别忘记。进了迦南之后，我们就简单的讲吧，
我们不说路德记，我们就讲四世纪。四世纪发生的在哪里啊？在迦南。他们任意而行。弟兄姐妹们，我们今天是个基督徒，我们大家留意，我们不要任凭自己，因为现今的时代邪恶。愿神常常提醒我们，让我们看到这个末后的时代，我们需要警钟，也需要神的话语常常来吸引我们，因着神的话语使我们能够得到改变。弟兄姐妹们，我刚才讲了，从前面讲了是最后的话要蒙福，现在的话说了，因为世代的邪恶，我们要远离才能蒙福。正因为这个世代邪恶，之所以邪恶，我们要谨慎，我们要爱惜光阴。弟兄姐妹们，我们今天成为神的儿女了，我们需要谨慎。愿神的话常常激励我们，让我们有一个渴慕神，保持自己所行的是在神家，所走做的蒙神的喜悦。但愿我们每一个人的心向神是敞开的，但愿更但愿我们每一个人是成为活在基督里面的人。愿神祝福大家。阿们。阿们。大家请起立。